被称为隐士，并不是说这个人籍籍无名，而是具体指那些虽然满腹经纶、极有才华，但是却淡泊名利的智慧之人。只是他们在为人处事的时候极为低调，从而最终隐于视野之中。比如，在中国古代就有非常神秘的三大隐士，鼎鼎大名的鬼谷子仅排第三。第一，虽鲜为人知，却实至名归。那么这三大隐士都有谁呢？下面带你仔细了解一下。第三名，云梦神隐鬼谷子。说到王许，知道这个名字的人少之又少。如果说到鬼谷子的话，知道的人突然明白了。其实鬼谷子就是王许，是春秋战国时期的道家代表人物，纵横家创始人。他本人有着通天彻地、智慧卓绝的才能，无论是兵法、占卜，还是计谋、道教等等很多方面，王许都有着较高的造诣，并且为后人留下了诸多的名著而流传于世。这样有绝世才能的王许并没有在仕途上发展，他经常入山修炼，最后隐居于云梦山鬼谷之中，还以鬼谷先生自居。正因为王许的隐逸之地叫鬼谷，因此得名鬼谷子。王许写下了《鬼谷子》一书，至今还在被现代很多人拜读，只为研究其中为人处事的精妙道理。由于正史没有给鬼谷子立传，所以和其他诸子百家比较起来，他的生平事迹就显得相当不可考，这还导致了有人甚至质疑鬼谷子只是个传说中的人物。而且王许当年的隐逸之地鬼谷这个地方具体在哪里，其实也是众说纷纭。现在的中国名叫鬼谷的地名就有十几处之多，比如湖南的大庸、湖北的当阳、四川的峨眉、陕西的韩城、河南的登封等等，其实都有叫鬼谷的地方。毫无疑问，鬼谷先生是中国历史上一位极具神秘色彩的人物，被世人誉为千古奇人。第二名，隐士双生伯夷和叔齐。在商朝的商纣王时期，有一个叫孤竹的诸侯国，等同于今天的秦皇岛一带。他们的国君是商朝王族的旁支，最早是以王族公子的身份被分封在孤竹，从而建立了孤竹国。当时孤竹的国君名叫亚威，他有三个儿子，长子伯夷，四子亚嫔，三子叔齐，其中三子叔齐最得国君宠爱。国君有意立叔齐为世子，想要把国君的位置传给他。不久孤竹国君亚威薨逝，按照当时的礼制应该由长子伯夷继位，但是深明大义的伯夷却说，我们应该尊重父亲生前的意愿，让叔齐来当国君。然后他谢绝了众人的推举，于是大家就推举他的弟弟叔齐为国君。可是叔齐也不肯就位，他当时说道，我要是当了国君，与兄弟不义，与礼制不合。后来伯夷和叔齐两人都为了谦让给对方，从而双双离开了孤竹国。大家没有办法，只能推举次子亚嫔为新的国君。离开孤竹国的伯夷和叔齐，他们两人远离故国，漂泊在外，居无定所，风餐露宿。时间一晃就过去了很多年，两个人都慢慢开始变老。后来他们听说西伯侯姬昌领导下的周国很安定，各方面发展都很好，很适合老年人居住，于是就想去投奔他。两人结伴一路往西奔向周国，可是还没等他们抵达那里，西伯侯姬昌却已经离世了，而且刚好碰到他的儿子姬发正把他父亲的墓志铭牌载在兵车上，正要赶往东方去突袭残暴的商纣王。就在这个时候，伯夷和叔齐两人奋不顾身地勒住了周武王的马缰，同时谏言说道，您的父亲死了，你不在家守孝，还大动干戈发动战争，这能称得上孝道吗？您作为商朝的臣民前去弑杀自己的君王，这能算得上仁义吗？去做如此不孝不仁之事，您就不怕天下人耻笑吗？两人刚愤愤说完，周武王旁边的卫兵就认为这两人简直太放肆无礼了，于是就要举剑杀了他们。但是军师姜子牙却立刻进行了制止，并且感叹说道，这都是讲仁义的好人，可不要杀害他们。然后就把伯夷和叔齐两人给扶开了。后来发生的事情世人都很熟悉，周武王和商纣王爆发了著名的牧野之战，周武王姬发获得了胜利，灭商建周。
伯夷和叔齐认为周武王作为商朝的臣子却把商朝灭掉，这种做法太过可耻，而且他们自己本身也是商朝的子民，商朝灭亡后自己也就成了亡国之奴。于是他们发誓不再吃周朝的粮食，当时各地都归属周朝，二人没有办法就一起归隐到首阳山上，并且长期采集微菜来充饥。最后的结局让人哀叹，伯夷和叔齐都饿死在了首阳山上。但是这两人的伟大壮举，夷齐让国，叩马谏伐，耻食周厉，干饿首阳，这四个历史故事流传至今，他们的美德自周初以来就被后世之人广为传颂。司马迁甚至还把伯夷叔齐列传放在了史记人物列传之首。由此可见，太史公对伯夷叔齐两人崇高道德的绝对肯定，伯夷和叔齐的行为也很符合儒家的价值观，因此也受到儒家的大力推崇。当年孔子的学生子贡提问道，伯夷叔齐何人也？孔子立刻回答道，古之贤人也。孔子后来还补充说道，齐景公作为一国之君，有1000辆马车，又有钱又有权，他死的那天老百姓也没有称道他什么，因为他没有高尚的情操。而伯夷叔齐不食周厉，饿死在首阳山下，他们高尚的情操至今被民众称道。所以说被民众称道的人不一定是有钱有权的，只有拥有高尚情操、品德优良的人最终才能流芳百世。第一名，隐士鼻祖许由。可能很多朋友对这个名字比较陌生，由此可以说明他确实是一位实至名归的隐士。许由，尧舜时代的贤人隐士。许由具体生活的年代则是公元前2323年至公元前2244年。晋朝高士传中就记载到，许由字武仲，阳城怀里人也。其中的阳城怀里就在如今的河南登封。帝尧时期，许由的部分族人就长期活动在登封一带，至今在登封还流传着许多许由的传说。许由之所以留名千古，最主要的原因恰恰是因为他不追名，他还将封地治理得井井有条。帝尧对他非常欣赏，不仅多次向他请教为君处世之道，甚至想要把首领职位禅让给他，但是许由拒不接受，还逃到颍水之滨的箕山脚下隐居起来。后来帝尧又想委任他做九州长，结果不等传达的人说完，许由就急匆匆地跑到颍水边洗耳朵。他用这种举动来表示他不愿意让这种世俗的话语玷污了自己的清廷，这便是许由洗耳的历史典故。这使得许由一举成为古往今来淡泊名利的最佳典范。许由的故事在后世流传于世的作品中多有记载，尤其被道家奉为楷模。根据详细统计，在《庄子》一书中就有8次提起许由。在《庄子大宗师》里，庄子塑造了一位无为而治、逍遥自得的许由。同时还存在极少数人怀揣着对许由洗耳的敬仰而不坠青云之志，即使财富、权力和地位的诱惑再大，依然还能保持毅然决绝的清心寡欲。许由在远去深山之后就再也没有出世，直至在深山之中死去。许由在死后便被世人葬在了登封的箕山，直到现在他在登封人民心中的地位堪比巍巍中岳。许由首开隐士之风，并兼许姓德姓始祖殊荣，在中国传统文化中有着特殊的地位。在如今的登封箕山还保存有许由墓，以供后人敬仰。总而言之，以上介绍的三大隐士虽然表面上看对帝王的江山社稷没有直接的帮助，但是对于后世之人的思想和精神却产生了极大的正面引导和影响。他们如同引航灯一般的存在，永远照亮后世之人。